中国四川发生8级大地震，一幕又一幕使人哀痛的画面，触动人心，举世悲痛。马华工会发挥四海兄弟之情，除了在此之前已将筹集的第一批为数33万令吉移交给中国驻马大使陈永华。根据媒体报道，如今中国四川灾黎最迫切需要的就是帐篷，以解决住宿问题。因此，马华志工团进行第2波的援助行动，在马华总部捐献总值20万令吉的帐篷于中国驻马大使馆。够协助的这个灾黎呢，达到11160人啊，可以供11160人那么入住。那么所花的费用呢是199850，而这些钱包括了的Dr. 黄家全他去筹募，同时还有这个马华志工团，还有马华总部职员的这个俱乐部所筹的款项。那如果加上我们之前所筹到的这个33万，那么这等于说我们已经为这个中国四川的灾黎一共筹到了529,850，也就是529850令吉。那么我们马华志工团各州的这个志工团呢，现在依旧在进行着筹款。这里呢，再次的感谢陈大使阁下呢，这么在百忙之中，依旧自己呢亲自到来接领这个帐篷。特别感谢国际社会，感谢马来西亚各界的朋友，特别今天感谢马华工会的各位朋友，提出这样一笔能够尽快的能够筹集到，而且这个提供这样一笔宝贵的捐助。我们大使馆将尽快的以最快的时间把这笔帐篷送到灾区，送到最需要的人手上。我们大使馆内部，我提出一个口号，叫做这个想灾区之所想，急灾区之所急。我觉得这个今天捐赠帐篷，这就体现了灾区人民最需要的这种需求。所以我是在这里代表中国政府，代表中国人民，特别是代表灾区的人民，向大家表示真心的感谢。512中国四川大地震撼动人心，马华总部职员体育会为尽小小勉力，发动2天的筹募活动，将筹获的总值13000令吉用作此次添购帐篷的费用，把温情送进四川灾区。有钱出钱，有力出力，马华工会将会持续进行捐款赈灾活动，发挥雪中送炭精神。有意捐助的善心人士，敬请联络马华总部志工团秘书处0321618044，分线442。